任首相。东姑阿都拉被誉为独立之父和马来西亚之父。第四任首相马哈迪被誉为现代化之父。第七任首相马哈迪第二次担任首相。第十任首相安华第二任首相拉萨被誉为发展之父。第五任首相阿都拉巴达威第八任首相穆尤丁第三任首相胡先翁被称为团结之父。第六任首相纳吉提出一个马来西亚口号。第九任首相伊斯迈沙比里